根据我跟这个陈先生的沟通，他要我这个尽量少讲中国的经济形势啊，因为经济形势分析已经够多了。但是其实我自己非常愿意讲宏观经济形势，因为对中国来讲，讲政治分析是吃力不讨好的啊，甚至有某种这个危险性啊。但是因为陈主管这个有这个明确的要求啊，我也不好赖在经济主题上太多，所以我想我的三个问题呢，对于这个经济的问题呢，我尽量这个提过就行了，因为实际上我们的这个讨论主要在围绕这个宏观以及微观的经济形势的判断上和分析上，但是经济形势又不能不提哈，因为从1978年到现在啊，中国大陆的这个执政党啊，把自己的执政合法性基础，是牢牢扎根在这个经济的土壤里头，是吧？所以谈一切问题呢，不能不从经济出发啊。但是政治呢，也有它的特殊性啊，所以我想分三个方面呢，给各位讲讲我的一些想法。第一个呢，首先我这个强调一个，就是经济学界公认的啊一些这个状态啊，那就是中国经济形势啊，整个这个成长啊，已经呈现这个明显的这个疲软状态。我们都知道，这个中国的经济形势是有这个三个支点啊支撑起来的啊，经济的增长甚至经济的发展啊，都是由这个投资啊、消费和外贸来支撑。那么随着这个政府可支配的资金在不引起 CPI 迅速上涨的情形下，可使用的投资手段已经不足啊，所以投资的明显下降呢是必然的啊。那么最近大家都知道，这个中国政府试图啊通过这个激活民资啊来弥补啊国有资产这个盘活和中央政府投资不足的这个弱点，但是呢难度是非常大。因为实际上越是想激活民资，一个大的问题就在于民资的天生的市场敏感，对政府的这样一种这个激活或者甚至利用抱有一种极不信任的态度啊。所以截至昨天，大家都知道温州在已经开放这个民间融资的情况下，又有一个身负30亿债务的老板跑出国外了啊。那么第二个呢，就是消费的疲弱是很难拉动的，就是消费信心不整啊，使得消费市场很难激活。所谓拉动内需啊，如果没有这个经济分配形势的一个改变啊，内需的拉动也非常困难。那么第三个呢，是外贸呢啊，随着我们主要的贸易伙伴这个美国和欧盟啊，经济形势在某种程度上的这个恶化啊，所以外贸呢很难用这个东南亚、非洲和南美啊来替代，所以外贸形势的这个恶化也是必然的啊。所以正是因为如此呢，在中国的这个经济社会的状况里头啊，两种这个估计啊都是偏向于一个令人不太振奋的判断啊。那么哪两判断？一个从这个乐观判断上来讲呢，其实大家都认为下行趋势明显啊，我认为这是中国人进行经济宏观经济分析的一个比较委婉的用语哈，叫下行趋势啊，以避免说这个是经济的停滞、衰退甚至是危机啊。但另外一种呢是这个悲观的估计哈，悲观的估计呢就认为这个崩溃啊可能会发生，而这种最明显的说法就是世界银行和中国国务院发展研究中心共同出的这个2012年中国经济形势的报告，违背这个世行对中国经济一贯的乐观估计，啊，替中国政府做出了一个危机性断言，那就是可能无预警性停滞或者衰退，啊，这个佐利克一向的这个判断对于这个中国都是比较乐观的，但在与国务院发展研究中心的合作里头呢，他不太好继续这个违逆啊他的研究伙伴的这个断言，所以只好这个出来宣布啊做恶人啊，中国经济发展并不像这个欧美国家啊在外部预期的那么乐观。所以正是因为如此呢，
我们可以看看这个第二个问题，是吧？第二个问题呢，就我们要强调的是呢，就中国经济发展是否会这个夭折，啊？首先我们强调这个引一个中国宏观经济学会秘书长啊，带有半官方色彩的人一个基本的断定，就随着上述这个三个指标啊都不利好啊，所以中国经济下行预估啊。是一个常态分析的结果，啊，这是没有办法，因为在中国经济30年发展趋势当中，已经打破了一般的这个经济周期，很难在这个35年以上还继续维持着这个强势的增长，啊，而且所谓一枝独秀的这个企盼，在中国所谓两头在外、大进大出的这样一种经济定位之下，是更难维持，是吧？那么与这个有关呢，就是我们来分析哈，中国在这样一种情形条件下，政治体制啊，与经济发展的一种不吻合关系啊，越来越这个矛盾尖锐，而凸显出难以控制的这个局面啊。所以，政治非规范竞争的一个高涨呢，我们说这个从年初的王立军事件所引导出的薄熙来事件啊，其实呢。我们也可以通过这个近期出现的陈光诚事件，啊，以及重庆正在发展中的这个群体的反抗运动，啊，所以是张德江最近也比较忙，所以在这样一个情形条件下呢，这个统治集团内部对权力的权威认同，已经带来一个这个严重的一个负面的反应状态。其实王立军事件和薄熙来事件虽然是一个偶发事件，但是对于中共的这个统治集团的三大问题或者三大难题的解决确实具有必然。哪三大难题呢？第一，就是权力产生的合法性机制是什么啊？实际上王立军事件和薄熙来事件给大家预告了一个基本的现象，就既定的党内的合法性权力的授予机制不能够顺利交接，是吧？大家这个尤其是政治强人啊，对指定接班人啊不太服从啊。那么第二一个呢，就是权力的这个和平交替啊越来越困难，是吧？因为以往都是通过这个隔代指定接班人的方式呢来实现权力的交接啊，大家一到这个18大就可以去期盼啊19大或者20大会不会更好啊。所以中国人呢，这个也是一种非常特殊的政治心理啊，什么特殊的政治心理呢？总是忘记当下，期盼明天会更好。啊，所以我们今天你看，在判18大的时候，相当多的人评论的眼光已经转移到了20大，啊，我们去盯这个胡春华、申俊才、周强，我们去盯这些人了，好像这个习近平替我们尘埃落定了。这10年我们已经放心了，哎，所以这样的一个政治交替的和平机制以及社会的一种反应状态呢，我把它称为叫做跨时间的一个跳跃，啊，就是我们总是在10年以后来谈中国的问题，其实这个是非常危险。那么第三一个呢，就是这种权力交接方式的权力运行越来越不可预期，啊，如果是胡温的10年。啊，已经是一个相对令中国人期望得不到满足的10年的话，那么未来的10年可能中国人的想法会更多，而兑现想法的可能性会愈低啊。因为中国社会的矛盾呢已经积累了30多年，而从来以政治高压使其不得缓解，是吧？那么权力对社会矛盾所做出的反应呢，因为受制于权力内部的牵扯，它是很难去治理，啊，所以在北京这个我的政治学圈有朋友都讲，就大家近期讲话尽可以胆大一点，大家说为什么？好，原因很简单，因为抓政治局委员都来不及了，所以抓大家更困难。哎，当然这是一个这个政治玩笑哈，但是它有某种这个暗示哈，有某种暗示。那就是这个王立军和薄熙来事件呢，我把它解读为呢，就实际上是。中国特殊的这个政党政治的宫廷化和广场化已经是越来越严重，啊，譬如现在中共18大究竟7个常委、9个常委、11个常委，谁也搞不清楚，啊，
大家都怀抱着一副敬重的样子问我，你看是多少个？我对不起，我还没去中南海。因为实际上这种公平政治呢，它不到水落石出的时候，大家无法断定。因此，公平政治到了它的这个终结阶段的时候，它一定会广场化。所以最近大家知道，这个中国政治最忙的人啊，不是这个政治明星，而是演艺明星，啊。因为广场化的时候呢，大家无法对中国的公共政治进行判断呢，于是就把它娱乐化，啊，然后今天传闻这个女星跟十个高官上床，明天传闻另一个女星跟20个高官上床，今天传闻这个女星啊上床赚了7亿，明天传闻另一个女星又赚了多少个亿，啊，于是大家把这个政治娱乐化，啊，就觉得这样还比较好玩，啊，我们与其去追究薄熙来现在在哪里，啊，不如去追究是不是章子怡真跟薄熙来上了床，啊，这是广场化政治一个比较好玩的地方，啊。这可能说发达国家呢也很少有这种体验哈，所以大家也觉得还比较中国政治还是有它过瘾的地方，啊。那么第三呢，就是权力更迭的这个制度化跟无序化呢，实际上在今天的中国政治当中呢是相互伴随，啊。所以权力的制度化呢，我认为这个是邓小平的一个贡献哈，是没有问题的。啊，一个什么样的贡献呢？就是中共在这个16大开始，每个人这个大致有10年的任期。啊，如果中间不出什么政治夭折的话，彻底解决了这个80年代困扰中共的就是权力这个终身制，啊，但是这样的一个制度呢，因为它不是通过这个选举制度和立宪制度奠基的啊，而是通过权力的公平政治博弈来替换的，啊，所以这个替换本身显得无序化，啊，就谁能够当政，所以直到今天大家还在传闻啊，习近平会不会有其他的出路呢？当然这个都是一种市井游戏的这个政治猜测啊，我认为呢是不太可能哈，因为中共呢是一向这个统治国家是靠嘴硬，是吧？什么嘴硬呢？就是你说我要变我偏不给你变，你说我不变我要变给你看看，所以这个政治是比较这个难以预测哈，比较难以预测的。所以正是因为如此呢，在这个情况下我们可以来具体看看啊，中国这个未来的政治局面会怎么样呢？我一向这个坚持的基本的这个分析立场叫做无法分析，但是大家就觉得很好笑啊，你站在这里你分析中国政治局面，你说它无法分析啊，是什么意思？你不是嘲弄大家吗？我说不是，是中国政治嘲弄了我们所有人，因为你一分析的话可能明天就成了一个笑话啊。但是呢，我们对政治来说又不得不采取一种预测的态度，啊，因为不采取预测的态度了，我们面对这种政治，明天究竟会发生什么？哪怕我们预测错了，啊，那我们也说预测错了，本身也表明这就是中国特色，就是你预测不了，是吧？所以测不准呢，有哪些因素让我们测不准呢？那我第三个呢，我要分析一下。第一个呢，从这个中国国内的局势来看。首先这个经济因素上是现在这个其实当局最没有把握的啊，所以我在我的社会科学领域的同行里头，我最羡慕的就是经济学家啊，为什么？他们再怎么胡说八道，官方都非常容忍，像我这个政治学者呢，我哪怕讲的规规矩矩啊，党对我也深怀不信任的这个态度，就说你究竟想干什么啊？其实我什么也不想干，但是经济学家有时候是想干坏事的，比如说他们想把国有资产出卖了，其实我还不想，但是也没办法。当经济学家很亲切地告诉温家宝的时候，国有资产一定要出售，温家宝说啊，那这个是好主意，我们就想办法吧。但是如果我要来说，哎，共产党，如果是你下台2-3年，可能再当政更好，他一巴掌给我打来，你怎么要我下台？实际上我只强调的是一个政策，这个轮替，政党轮替的一个健康机制，但是我是不能讲的。所以我在这里只是开玩笑的说一说啊，而不是正式讲中国真要政党轮替哈，那是不可能的，呵呵，大家放心。但是从这个经济因素上讲呢，中国经济因素的无预警性停滞和崩溃呢，在我看呢，我是非常这个从我的政治学的这个视角上来看，我是比较同意这种说法的。原因很简单，我们只提供两个理由，那就是30多年来呢，这个中国政府是致力扭曲一切经济信息。
这个从朱镕基时期来到现在就最明显，说中国的股市不是牛市，不是熊市，而是猪市，是吧？所以这个股市的信息呢是无法分析的，所以一切严肃认真的分析都是在杜撰严肃认真的笑话，是吧？但是大家是做这个事情的，我有点不恭敬，哈哈，但确实在我看来大致如此啊。那么第二个呢，就是这个执政党他必须要不断的制造繁荣的奇迹，啊，因而要制造繁荣的奇迹，那个有欠繁荣或者是萧条停滞和危机的信息呢，他统统要给你掩盖，是吧？连我们的 CPI 我们都知道，实际上是有经济学家说16%几啊，那我们今年已经成功降到了3.2%了。但是我每一周去吃这个快餐的时候，我就发现每个月都要涨2块钱，啊，我觉得这个好像30%实在是有点与现实不符，是吧？这是我们的直接感觉，是吧？所以正是因为如此，繁荣的维持和经济信息的扭曲之间，使我们对于政策信号很难捕捉，啊，所以我们没办法进行 public policy 的一个稳定性的分析。所以正是因为如此，当经济增长和政治合法性这个关系啊，或者经济成长的关系紧密联系起来以后呢，大家知道每每到了这个关键时刻，我们要判断经济出大问题的时候，就有两个啊，内部因素或者说外部一外一内两个因素。一个内部因素就是什么呢？我们国务院总理始终对保八怀有特别的偏好，哈哈。所以朱镕基也在保八啊，温家宝也在保八。温家宝最近看经济形势不行了，到6个省啊开经济工作会议，又是保增长，但是保八呢不敢提了啊。实际上我认为他们不太好卖。其实对于中国这种经济体制上来讲啊，国务院总理说要保十，如果他们更好卖一点，要保20%都是可能的。为什么？因为经济数据大多数是做出来的。所以在这个意义上呢，这个政治合法性资源仅仅依靠这个经济增长的时候，我们反而对经济增长的实际状态不清楚了，是吧？所以实际上我们要把经济增长的状态描述一个政治合法性资源聚集的特殊的中国情景，对。那么再一个方面呢，从这个政治的因素上来讲呢，我特别强调我们的政治周期率啊，作用机制呢越来越明显。中国的这个政治周期率和经济周期率本来长时间是不明显的，为什么？因为在计划经济时代啊，我们的经济周期是由计划者给定的5年时间。那么到所谓的改革开放之后呢，我们的5年给定期限呢，逐渐转变为啊5年的一个政府周期的更换，或者10年一个政府结构的调试。但是对于今天来说，政治周期率体现为什么呢？3重意涵。第一呢，就是5年一个小周期的替换，10年一个大周期的替换。那么第二一个呢，就共产党执政已经60年，执政的审美疲劳带来的政治周期也是如此。啊，一个人总是想这样，男女一样哈，在一起玩久了，我们是不是换一换哈？一个换妻游戏会带你刺激哈，这个纯粹是一个审美的原因，而不是一个政治的主张。啊，所以共产党内为什么有时候说要分派来执政呢？就是给大家一种新鲜感觉，啊，所以这个西方的公民们也是如此哈，宁愿选出一个傻瓜，但他不愿有一个活跃的政客继续执政。你比如说最近法国人上演的这个政治闹剧哈，选出一个奥朗德哈，实在是傻得可爱，啊，以至于到国际舞台上他都不会表情，啊，跟我们中国领导人越来越接近了，是吧？所以在某种意义上来讲哈，这个政治周期率呢，面临着一个政治审美的一个转折。那么第三一个就是什么呢？就是本身我们的政治意识形态、制度安排和执政规律已经到了一个周期，啊，这个是最严肃的一个说法。那就什么？就是原来由马克思主义支撑的中共的意识形态化的领导，真是到了一个转折关头。因为在这个转折关头，第一呢，我们说马克思主义作为国家意识形态的号召力，从中共高层一直到社会公民，其实都觉得已经缺乏社会凝聚感，啊。第二呢，就是这样一种制度呢，已经非常疲软，是吧？你看这种制度的运作，有66个人分3班倒，每班22个人监控一个盲人，哈，居然这个盲人都跑掉了，
啊，而且据说这个盲人的家里四处摆着玻璃杯子，他一动这个玻璃夸就打掉了，哎，居然他成功的走出去了。所以这就是我把它解读一个什么呢，就是权力运行的实际状态的无效化，对吧？我相信可能中共高层现在都还没有反应过来陈光诚是怎么跑掉的，是吧？因为按常规来说，像我们这样一种健康人要在这么紧密的控制下从一个小山村里跑掉，那就是非常困难的事情啊。为什么？因为我们的控制水泄不通，插翅难飞啊，居然它都飞掉了，啊。所以这个是一个权力控制周期的一个需要检点的事情啊。那么这是第二个因素。那么第三个因素就是从社会的因素上来讲呢，可以说民众的期待啊、所得以及他们的失望和绝望情绪越来越蔓延。所以这种社会心理情绪的蔓延啊，它是这个比较特殊的一种状态，按常规也无法分析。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国家没有盖洛普啊，所以一切数据呢都是局部给定的，而局部给定的使得民众的那样一种社会心理的实际反应它是被遮盖起来的啊。但民众一般是有钱不愿意花，或者花钱不知道到哪里去，所以这种民众的心理期待呢有种莫名的恐慌。所以最近北京公布了一个数据，大家就知道这种投资的莫名恐慌所带来的涨跌皆不是啊，相顾两茫茫，哈哈，这种感觉。就是北京居然有空置房屋达371万套，好像这个实在是太恐怖了，是吧？北京这个房屋的空置率干啥，大家都是来投资的，所以他期望涨啊。所以温家宝有打房，也实际上是假打哈，真打下来了，可能371万套房的房主啊都要到北京游行哈，这是一个更大的麻烦。那意味着来自全国各地的贪官首先加入了维权的行列啊。那么第二个呢，就是利益分配不均哈，贫富的严重分化，以及更为关键的是权势集团挟持国家，这是最大的麻烦啊。因为这个我们公开的数据就不好举了，因为经济学家已经替我这个政治学者讲了，政治学者讲出来就成了反党，那是不行的。但经济学家讲出来都是爱国哈，所以各位这个你们很伟大，是吧？但问题是权势集团对国有垄断企业的挟持，这是一个公开的秘密啊，我在这里不用举了，是吧？200个家族怎么样控制了这个200个行业，是吧？这个是大家都知道的这个公开的秘密。这样的一个公开秘密使中央政府的政策啊要进行调试非常困难啊，非常非常困难。所以这样的权势集团对国家的挟持怎么样在政治体制上和在制度安排上来进行反应，已经变成了一个方方面面利益集团协调的一个结果，一个妥协的结果。因而大家期望中国政治体制改革有什么样的一个网上传闻的那些激进方案，我认为那都是某些传闻者良好愿望的网络博客的表现啊，实际上是不可能的。中国任何一个牵一发而动全身的改革，无论是经济领域还是政治领域，在我看来今天都步履维艰。为什么步履维艰？因为权势集团已经劫持了国家，是吧？经济权势集团劫持了这个整个国家的垄断经济命脉，使得我们的公共政策，也就是劫持了政府，公共政策没有公共性。而同时我们的权势集团又劫持了国家的政治啊，而这是单一权势集团劫持的。所以这个谁劫持的主体我就不敢讲了，其实大家可以意会啊，就单一集团劫持了国家的政治权利。因而政治权利和经济权利的开放性程度都非常低啊，跟30年前共产党因为要挽救自己在经济领域当中的失败而来赢得政治合法性资源那种处境完全不同。今天我们不能寄希望任何一个共产党的高官登高一呼叱咤风云迎刃而解所有问题，不能期盼啊。如果你有这种期盼呢，那我就赠你两个字哈，幼稚啊。但是可怕的是这种幼稚的看法还比较流行啊。所以很多人问，你对习近平有什么期待？我说你认为我应该有期待吗？啊，这个很多人认为，他说你应该有期待，有哪几点？我说我还没想好，意思就是，我根本就没有期待，因为我们这个最近的中国改革哈，
就强调是我们以其取代权力啊，不如改革体制。但是改革体制呢非常困难啊，非常困难。那么最后一个呢，就是无组织社会的盲目反抗和不可控的这个群体性事件啊越来越多。按照去年中国社科院的说法啊，群体性事件越来越趋向于暴力化啊，所以中国未来啊有可能是一个暴力泛滥的社会啊。原来我们特别强调就是儒家是一个宁静社会啊，大家都君君臣臣、夫夫子子、夫夫妻妻、兄兄弟弟、朋朋友友啊，井然有序啊。我们中国人的世界各国、啊、都爱你爱得不得了啊。哎、啊，结果呢，大家都知道，现在一内一外的都不爱中国人啊。对国内中国人不爱中国人自己哈 啊有时候这样暗杀，那里刺杀，这里强奸师妹，而且把他杀掉啊，是吧？这种野蛮的事件都已经出现，而外面呢，以绑架中国人为快乐。啊，你比如说跟菲律宾黄叶岛还争个莫名其妙，哈、啊，已经有两个巨富在菲律宾又被绑架了，是吧？这个时候我们中国人突然发现我们在社会领域的遭遇很尴尬，啊，就是我们作为一个140年挨打170年的所谓崛起的民族，我们的崛起不仅没有得到世界各国和我们自己的一个欢呼，相反我们自己好像在国内国外都遭遇到了崛起的强大的敌视。我们也敌视这个崛起，国外也敌视我们的崛起，哈 啊所以加上美国最近又表态60%的舰只要派到亚洲来，显然中国有一部分人是恶意的兴奋啊，说派来好啊，这好玩啊，啊看看中国能不能够把美国60%的舰队把它消灭了啊，所以中国网上的政治啊完全是反政治的，是吧？为什么呢？他们都欢呼来一场毁灭性的战争。这个就是什么呢？这就是无序社会的心理表现，是吧？因为社会有序的话，我们的判断就是理性的啊，我们会知道啊，中国的经济和中国的社会和中国的政治经不起一场战争，啊，所以军方的鹰派再怎么吼啊，你看我们的政治家出来表态都是那不可能一战啊，一战首先把我们自己战没了，那怎么能战，是吧？所以网上愤青们的爱国热情呢，令人钦佩啊。但是呢，政治判断力啊，实在是觉得中国这个无序社会之可怕，啊，这么是第三个因素。那么第四个因素呢，是国家权力因素。对今天中国来讲呢，为什么我们的社会秩序如此混乱呢？啊，我有一个基本分析，就是中国基本上是没有街头官僚，啊，你看街上执法的警察非常少。那么工商啊、税务啊、安全啊、公共卫生啊，这些部门的官员都不执法，执法都交给谁呢？交给了城管哈。城管人员不足，军费不足，所以用更低的费用招农民工来当城管。街上巡查的国家街头官僚都是农民工哈，所以今天中国都是被农民工管起来的啊。胡温呢是在中南海着急哈，农民工是在街头着急。一不行农民工就要暴打你一顿，或者我们暴打他一顿啊，就变成了城管与普通居民的街头搏斗啊。那么这就变成了什么呢？国家日常权力的软化啊，我们国家日常权力没有在我们的生活之中，是吧？但国家抽身而逃理由还非常高尚啊。你比如说卫生局为什么不到啊我们的食品店啊，不到我们的饭店去巡查呢？他的理由很高尚，叫做我们不要轻易扰民，我们发了这个卫生许可证给他，就由他自由经营。我们一听简直就觉得可怕，是吧？本来你这个卫生局的官员就应该天天去巡查，你这叫保民，是吧？因为他说不扰民是不扰经营者这个少数的民，而我们这大多数消费者这个民他不来扰，那我们就完蛋了，没有保护的。所以最近中国的最忙的物质材料就是除了女星是人最忙啊，物质材料最忙就是皮鞋，哈哈，哎，我们需要啥就把皮鞋往锅里一扔，哈哈，就给你熬出来了，啊。那么这是这个街头官僚的一个缺乏。那么第二一个呢，就是权力集团的道德约束的软化和法治化的一个缺失啊，造成一个非常严重的社会后果啊。就权力集团没有什么道德化的约束。大家都知道我们前总理的女儿身穿这个10几万价值的服装，她在北京开两会的时候要求全国人民你们要节俭，哎呀，这个实践对我们实在是太友好了，因为其实我们已经够节俭了，是吧？如果再节俭一下的话就只好不穿衣服了，是吧？所以这个意义上实际上就看得出我们道德感全世界上的道德感发生了扭曲
啊，所以大家都知道，中共今年有一个重要的号召，就大家要重新学习雷锋，啊，但结果网民不仅没有积极响应，而且在网上群情汹涌，啊，我们劝告哈，我们的各级官员，首先你们学焦裕禄，你们学焦裕禄学好了，我们就开始学雷锋，哈哈，哎，结果学雷锋就草草收场。啊，焦裕禄大家知道是一个共产党具有奉献精神的基层官员啊，工作而死，啊，就是你们这里都没有认真工作，你要我们学雷锋，我们把你们的好事都做完了，你也不是白当官呢、啊？哎，那在中国这个实在是太过瘾了，所以在中国当官一方面是高危行业，为什么呢？因为上级对你不满，双规，啊，上级对你很满，你啥事不做没事儿。啊，最忙的是人民群众，为什么？因为我们不仅要在很艰难的环境条件下来谋生，哈、啊，现在谋生非常艰难。我一直在设想，在北京领最低工资的数百万农民工，一个月怎么生活？啊，1400块钱，啊，怎么可能应付一个盒饭都要15元以上到20元左右的这种日常生活？啊，而大多数人还认为他们应该出来尽量做好事，啊，小月月往地下一倒。啊，全中国人民都应该奋不顾身地扑上去、啊实际上这个是对我们的道德要求实在是太苛刻了啊！对底层生存逻辑的来讲，小月月的事件就是一个现实写照啊！国家领导集团没有理由要求他们啊要有高尚的道德情操啊！所以国家领导在抱怨这个社会的道德情操不高的时候，实际上应当反省的是自己的公共权力运用的道德感究竟在哪里啊？那么第三一个呢，就是国家权力的人格代表，就是国家领袖，他的权威性明显下降。在这里就是18大以后啊，即将浮出台面的啊，中共和国家的这个最高领袖啊，习近平啊。譬如说，大家都盼望，哎呦，说习近平这个人很开明啊，在浙江的时候啊，我们正在浙江哈、啊，正在他工作过的热土上哈、啊，来研讨中国的政治形势啊。说习近平在浙江就非常好学哈、啊，这个人思想就非常开明啊，在网上到处都在宣传啊。所以习近平一上台，第一要平反六四啊，第二要进行政治体制改革，第三一脚要把某种体制给踹掉哈 啊，几乎是个戈尔巴乔夫第二啊。那这个基本上呢，我说都。属于我们中国人发挥文学想象在进行创作啊，为18大后进行创作啊，现在我们为18大提前进行文学消费。为什么呢？因为对习近平这样的官员来说，愈来愈会缺乏人格魅力啊，比如我的同代际的人胡春华啊、周强啊、申俊才啊，这一帮所谓进入高层的60后出生的人啊，他们更没有人格魅力。因为对我们这一批人来说，我们即将面对的一个基本的状况是，我们要进入一个毫无生气的20年。为什么呢？因为这两代人是红卫兵、红小兵，啊，这个60年代就像我这一代人是红小兵，哈哈，然后呢，50后呢，薄熙来啊，习近平啊，王岐山，他们这一代是红卫兵。红卫兵和红小兵最大的特点是啥？就是没规则，哈！你像我小学的时候，1年级就给我的语文老师啊剃了个阴阳头，是吧？你这是不能想象的，是吧？像这一代人呢，他很难有现代观念，因为我基本上是在这个毛泽东无产阶级专政下继续革命理论的教育下和熏陶下走向高中毕业。啊，然后在大学的时候基本上是在恢复共产党的权威，没有接受到真正现代严格的知识训练，因而他们无法把一个制度的权威和人格的权威清晰地区别开来啊，他们以为自己还能够重新塑造人格权威啊，声嘶力竭地讲一些不走边际的政治空口号，他认为他权威就塑造起来的，但是他在他的同代际中间的内部号召力都已经严重不足了啊，因为红卫兵和红小兵最大的特点是谁也不服谁、啊、所以薄熙来才能够轰然处世，是吧？就他妈你当不如我当，是吧？我们都是这种感觉。那不像毛泽东时代，哎呀，毛泽东在那没办法，既生瑜矣何生亮啊。周恩来对毛泽东就是这种感觉，周恩来竟然也是天才，但遭遇到了毛泽东他服了，对吧？我们现在也认为呢，哎呦，我们遭遇到了一个天才，可能是习，但是我们不服，哈哈，这个问题就非常严重，哈，这就是什么呢？就是国家的人格权威的代表啊，
它没有号召力，我们不能期待它登高一呼，应者云集，啊，这是啊第四个因素。那么第五个因素是什么呢？就是整个国家的治理绩效啊明显下降，啊，这个治理绩效怎么明显下降呢？经济下滑不用说，经济下滑最关键的因素是导致统治资源聚集的困难，是吧？共产党经历了两次统治资源聚集的高潮，一次是1949年建立统一国家，获得了强大的政治支持，所以共产党在肃反当中怎么杀人，但是社会底层对他的支持是无条件的，对吧？这是第一次政治聚集。而因为毛泽东搞文革，这次政治资源聚集的方式瘫痪了。那么结果啊，接着由邓小平开始启动了由经济资源来聚集统治啊，所以到对80年代的时候呢，那我们都有一个这个非常兴奋的时代啊。我1982年大学毕业参加工作啊，那都非常兴奋啊，发10卷卫生纸啊，1毛钱，总共1块钱啊，只要是免费 ，free the best 啊，那就是最好的。哎呀，领到家简直笑开怀了啊！改革就是发钱啊。那么现在呢，我们知道这种聚集呢也瘫痪了，因为今天流行的口号叫改革就是涨价，这就是要我们付出代价，所以呢是非常困难。所以这个时候要我们支持统治呢，大家内心上的服从非常困难。那么第二呢，就是内外挑战形成的这个统治困局啊越来越明显。内部的挑战我认为不是社会公共事件的挑战啊，这是大多数发达国家来研究中国问题的专家们普遍的误读啊，都是来研究社会造反运动啊。社会造反运动对于共产党来处理通常不成为问题。为什么不成为问题？因为国家的铁拳对付你几个暴民算什么？不行把你毙了就行了，对吧？这是很简单的。最关键是什么？内部统治的困难是权势集团内部皲裂的这个裂痕越来越大啊，就是党内有不同的人，他们来认为他们统治国家的进路才是最正当而且具有排斥性的唯一的正当性啊。所以这个时候薄熙来要唱红啊，刘源要讲新民主主义啊，胡德平要开胡耀邦史料网，是吧？然后叶剑英子女要出来大谈粉碎四人帮的极端重要性，啊，就各有出路的人，他就会把他的父辈的路线拿出来正当化。那么这样一个正当化的一个结果，就是不能达成统治共识。一旦不能达成统治共识，对内想形成一个强有力的领导核心就非常艰难。啊，所以在某种意义上，如果中共18大把政治局常委扩展到11个人，那么我的分析就是他迈向了南斯拉夫的道路。啊，最初南斯拉夫这个轮流执政啊，西方也是喝彩，说是共产党这个民主化了。啊，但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呢？不理解共产党要统治国家，最重要的是要有一个坚强的领导核心，像铁板一块啊，这样外部就不可能攻破。一旦他有皲裂，而执政人员越多越摆不平，那么这个社会相应的分裂过程权力就无法把它重新聚合，啊，这个是一种不同于西方分权逻辑运转的集权逻辑，是吧？分析中国一定要强调。那么第三就是社会的对峙感和团结感明显下降，是吧？所谓对峙感就是什么？你看这个上海杨家杀了6个警察啊，网民欢呼他是英雄，中央电视台说他是十恶不赦，啊，这个就是什么呢？这个就是对峙感，啊，所以四处发短信啊，就有一条啊，很简单，说我们为了心情好，最好是看中央电视台，啊，为了避免心情不好，最好少看微博，啊，为什么？因为一看中央电视台，尤其是下午的新闻联播，全国形势一派大好，只会更好，不会小好。啊，而一看微博呢，中国简直就是地狱，这里在杀人，那里在干掉，这里有毒啊，那里脾气很忙，这里女性都在上床，那里我们没有资格上床啊，因为农民工上床就是犯罪嘛，对不对？所以他没有资格上床，所以这个时候是这些报道表明了什么呢？就社会的对峙感很强。一个社会没有基本的团结感，团结性太弱，
就大家并不谋求国家的一致性发展，这个社会呢就比较危险啊。那么这个是从这个国内啊这个因素来看，那么从国际的因素来看呢，就是中国啊现在这个明显对国际的反应啊非常特殊啊。第一个方面呢，就是国际盟友啊已经分崩离析，在显现我们一种国际的强烈的孤独感啊。中国现在是独孤求败啊，为什么？原因很简单啊，就是美国你不跟我玩无所谓，俄国你想跟我玩呢我又有点看不起，是吧？好像你不够强大啊。所以普京呢还不得不放下架子哈，放下肌肉哈，跑到中国来啊。因为普京在欧洲都是比肌肉出名的，而在俄罗斯选举也是靠肌肉哈诱惑了女选民，是吧？重新登台上演二人转啊。所以上合组织这几天正在北京开会，但这种合作是不是属于东方北约，在我看来不可能。因为什么呢？因为中亚五国加俄罗斯和中国以及伊朗等等国家来中国啊，我的说法是四个字可以准确形容这种同盟，叫啥？各怀鬼胎啊，没有一个国家愿意啊能够把自己的国家利益稍微放下来协调出一个政治同盟，是吧？所以在这种因素下呢，中国人已经非常敏感的有军方的鹰派将领们来表达了对中国 C 型包围圈啊的一个担忧啊。那么这样的担忧使得我们的大国之任和国家崛起的环境跟30年前大为不同啊。我们今天是高度紧张啊，但是在这样一种高度紧张下呢，鹰派和所谓鸽派的这个国家政策、国际政策的主张啊，对峙性非常强。鸽派是要说埋手做好自己的事情，国际环境就会好；鹰派说我们一定要采取主动的进攻，不打一仗不足以收拾周边国家啊。所以连我们的外交部副部长都写出一篇文章，可以是国际关系理论上的一个突破。怎么样突破呢？因为其中特别强调小国不能肆意侵略大国。哎呦，我当时读了这篇文章，我觉得这个外交部副长特别具有创建，是吧？因为小国侵略大国，那你这边你不够大啊，所以他才侵略。要么呢就是你太大，人家不侵略一下觉得不舒服啊。所以这两种逻辑都不太符合国际政治理论的常规啊。因为常规理论都不是这样讲的，真正的大国对小国来说只要稍具正义感，对小国就有重大的影响力甚至是支配感啊。但是我们现在中国在这两方面呢都很失落，是吧？实际上我们按国际惯例形成的有领土争端的，我们最后都五五开来分成啊。中国简直就习惯了黑社会的感觉，是吧？就那哥们，我们不要争黄叶岛哈，最后我们也五五分成这样就使得中国在国际舞台上没有办法赢得国际草权的主动性，对吧？那么第二呢，就是西方对于中国姿态啊有明显的变化啊，中国的工业技术的发展和科学的引领啊不明显，所以最近美国对中国有所新重商主义的指责啊，就通过国家权力来营造商业体系哈，进行产品倾销来获得 GDP 的迅速增长哈，盘剥全世界。当然这个说法不一定成立哈，我们中国人我们有自尊心哈，那只是跟你做生意啊。我们现在你看军事上我们有四大绝密武器哈，打美国潜艇都不成问题了，打美国航母都不成问题了啊。对此我们也还是要感到自豪。但是呢，在这个新重商主义的指责下，美国因素的变化对于中国来说是一个最危险的状况啊。因为30年来其实中国人是依附于哈美国因素在发展，但现在呢我们跟美国抗衡，使得这个有利因素变成不利因素，这个很麻烦。因为我们顺境与逆境的一个对峙和团结，就国际性团结这个选择的鲜明不同，造成了中国对自己被围堵的所以第一岛链和第二岛链的认识啊。这个因为大家比较熟悉，我就不强调它了。所以结论是什么呢？就是我对中国的基本判断啊，中国的政治发展啊，八个字可以准确的概括哈，汉字就是困于内政，贻误外交。第二四个字再简单概括，就是内外交困啊。为什么呢？因为硬实力呢我们严重不足，因为一个 GDP 不能说明综合国力。第二呢，软实力也严重不足
啊，所以这位美国人的愤怒就可以看出来，我们的软实力实在是太软了，是吧？孔子学院我们要把你赶走。哎，当然美国人这个处理中美关系也是抽筋啊，是吧？所以美国人也政治上看来，觉得 smart power 玩的也不好，是吧？最后说，哎呀，你的孔子学院留下来没有问题，我们又给你签证。我也觉得这个老美最近也是比较神经。哎，所以双方的共同尴尬和抽筋式反应啊，这是没有常态的一个管理和常态的举措。所以呢，实际上我们的软实力呢是非常麻烦的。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的巧实力基本上是缺席的。啊，这你看在南海事件上，啊，我们基本上是很不聪明，是吧？你要注意到阿基洛三世，本身是华人，啊，刚刚还去年呢回到福建省亲。奇怪的是由他来挑头导致南海的对峙局势，所以这里头我们的尴尬是什么呢？巧实力。我们原来最爱玩什么呢？洋装虽然穿在身，我心依然是中国心。哎，最近发现不是如此，所以大大的麻烦。那么是不是这样我们就会有一个毁灭性的结果呢？不一定啊。我的悲观分析哈，得出的结论还是很乐观的。为什么？我们愿意明天会更好。好，谢谢。